至于那个功夫跟那个武术，我的看法是我个人，不代表其他哈。我认为武术呢，就是一个普遍性的，就是反正你能做动作啊，去把这一个套路去做好啊，就是为了表演啊，为了去给人家去看看啊。但是功夫呢，它是真正练自己内心里面一家派里面的精髓啊，所以功夫它是很辛苦的，练功夫。但是练武术呢，我看不太辛苦，因为只要把一个套路啊学好了，我认为这样就分开来说，就是武术跟那个功夫啊。如果功夫你练得不好，你就没用啊。最终目的练功夫就是为保护自己啊，保护自己是为什么呢？我也不用说的太多，因为保护自己肯定每个人都知道了嘛，什么叫保护自己嘛啊。但是武术不同啊，我是啊健身健体啊，健身壮体啊，我身体很好，我每天早上去练一套拳，我认为这样叫武术啊。好像我们现在那个啊做演员啊，做那个豫剧啊，我的普通话说的不太好啊，有些啊豫剧啊，他们的武术很好，他们的棍啊、枪啊，啊动作很漂亮，所以我认为那个是武术啊，它有艺术在里面啊。但是功夫就不同，给人家看的好像是要打架啊，所以功夫很辛苦，学功夫很多人都怕，练了他就不练啊，所以功夫。就是我这样想，是我个人的看法。